房门前变小河，积水淹过小腿肚，拉起裤管，居民蹒跚向前行，赶紧逃进屋内躲避大水。望着淹水，心中有苦说不出，守在神龛前，就怕神像淹入泥水里。不拢无抽水，也是啦，无就抽迄个，因为这我伫海边啊嘛吼，我伫鱼缸边啊。屏东东港圣渔里，每逢初一15涨潮，海水倒灌，又碰上山托儿狭带的猛烈风雨，渔港旁的民宅家门外变成一条小河，居民赶紧在门前堆起沙包，就怕洪水淹入家里。大型广告看板横倒在路中央，占据道路超过2/3面积。被吹断的电线横在路面，路过的车辆都战战兢兢，躲避障碍物，小心通行。今天凌晨，屏东东港出现10级阵风，东兴3街路旁的广告看板被飓风吹倒。巨大的看板重重摔在地上，铁架被吹得扭曲变形，没被吹倒的摇摇欲坠，只靠一根电线勉强支撑，随时都有倒下风险。强劲大风，电线也被吹断，屏东县高达1.7万户停电，台电也急忙动员前往抢修。幸好看板倒塌瞬间没有人车经过，并未酿成伤亡。三立新闻朱俊杰、鲍秀维屏东采访报道。